大家好，这是老陈。今天呢，我给大家来分享另一个职业叫药剂员助理。实际上，这个药剂行业它是应该有三种职业的，就跟其他的行业一样的，有药剂员、药剂员助理跟药剂师。而实际情况呢，在我们魁省，只有药剂师跟药剂员助理中间这一档它是没有，就是 college 阶段没有这个就是药剂技术员这个职位。药剂师他领导的直接就是药剂员，就是经过1年职业培训的那么个专业人士。你看，只有1年的职业培训，所以呢，药剂员这个门槛是比较低的。那今天我来分享一下这个药剂员他的这个职业的基本的一些信息吧。我还是从我店说起吧。我店里有很多客人，我店位于 Westmount 的那个超级医院附近。里面我店里经常的消费的有很多的医务人员，其中有一个姑娘，她叫 Diane 呢，她是就是在蒙特利尔东部叫法布什那个技校啊，读了1年的职业培训，她拿到了 Assistance Technique en Pharmacie 这样的毕业证书，然后呢，她就进入了社会医疗福利系统，成为社会医疗福利事业就是一个工作人员吧。他说这个他在里面扮演着非常重要的角色。那他到底扮演的什么角色呢？现在我给大家来聊一聊。在药房，药剂员助理是第一个读药方的人。药剂员助理应该对药的名称、药效和一般的用法，了如指掌。简单的说，我的角色是帮助药剂师在药房里啊，从客人手里接过药方，为他们准备药物的人是我们这些药剂员助理。接下来的工作由药剂师监督和指导，把药品交接给客人，同时告诉他们必要的注意事项。现在迪安的在 UniPay 工作，UniPay 我们大家都见，在蒙特利尔满大街都是，它是一家面向社区的药物零售商。这个连锁药物零售商啊，它与医院以及长期护理中心的药店定位是不一样的。在向客人提供服务之后，迪安呢还需要为一些小药房配药。他说，在药房工作是不得空闲的。我经常给一些糖尿病人准备胰岛素注射器，以便于他们自己能够注射。我们的药房还向20几家敬老院提供服务，这些服务呢都是个性化的。我把药配好之后装在小盒子里面，病人呢每天自己过来取药。药剂员助理还要接受向客人提供非处方药物的培训。在客人挑选非处方药物的时候，药剂员助理需要协助他们。另外啊，药剂员助理还要帮助客人选择拐杖或者其他辅助设备，给他们提建议，帮助他们了解一些仪器的使用方法。现在我们来看一看药剂员助理这个工作，他需要哪些素质。迪安呢，他说，要做好药剂员助理这个工作，必须首先认真负责。这个职业不允许有些许的马虎大意，在处理药物的时候，一点差错也出不得，否则后果将非常的严重。毕业生刚开始工作的时候啊，态度一定要严肃，药物也经常变来变去，应该时时操心。我阅读我们药店所有最新禁药的信息，以便于了解这些药物的效果和副作用。作为药剂员助理，还必须具备很强的组织能力，以便于良好的履行其他，任务。迪安呢还强调指出啊，从事这个工作的人需要时时头脑清醒，需要经常动脑筋。药剂员助理应该保持警觉，注意力集中。我从来没有不经思索就配药的时候，在工作当中，我必须对药物的性质和用量进行多次检查。我还需要认真检查药方的更新情况。药剂员助理还需要有无私奉献的精神。我们和生病的人打交道，这些人呢有时候会很急躁。每当这个时候，药剂员助理就应该给他们更多的理解和爱护。现在我们来看一看就业市场。根据魁省政府的多年的这个统计数据，药剂员助理的平均就业率是差不多90%，其中，找到全职工作的这个比例也差不多是90%，而找到与就是所培训，相关的这个工作的这些新毕业生呢，差不多是95%吧。继续深造的人呢，大约占了4%。继续深造就是去当药剂师啊，或者是当改行啊等等的都很难说。失业率呢，差不多也就是3%左右吧，就是失业率非常非常的低。他们的平均周薪是差不多600加元每个星期。你要从事药剂员助理这个工作，当然也有些挑战和机遇。根据魁北克药剂师协会法语叫做 Ordre des Pharmaciens du Québec，根据这家行会的最新调查研究啊，社区和医院药房药剂师，
药剂员不是药剂师，社区和医院药房药剂员助理的工作还没有获得比较公正的评价。魁北克省药剂员助理的报酬比安大略省的同行报酬少得多，而安大略省药剂师协会也吸收了不少的药剂员助理成为其成员。沙头盖职业培训中心教师皮埃还指出，财务认证和职业领域都在争论是否应该把这个培训放入的大专阶段，也就是 Niveau Collegial 了，把他们证明不再叫药剂员助理，而直接叫药剂员。这个行业的优势是很明显的，布鲁内总结说，在药店药房作为辅助人员，药剂员助理可以从客户服务开始做工作，然后可能发展成为药房主管。在一流机构的药房，药剂员助理呢可能执行许多不同的任务，如向病人发放药物、消毒和盘点等工作。这个药剂员助理的工作时间和场所有些什么特点呢？就是药剂员助理的工作场所主要是社区药店、Farmprix、让库区、Uniprix 等等，还有医疗机构的药房、医院、敬老院、收容中心、长期护理中心等等。在工作当中呢，药剂员助理需要随叫随到，机动性要很强才行。社区药店和医疗机构药房的工作时间差不多都是每周七天。现在我们来看一看，你要从事药剂员助理这个行业，你需要哪些个人的一些兴趣。药剂员助理需要喜欢化学和药物，需要对信息敏感，喜欢检查和确认信息的真实程度。药剂员助理还需要耐得住寂寞，因为需要经常一个人在医院里的实验室里头工作。如果在社区工作，更需要喜欢倾听别人的诉说，还要乐于助人。在态度上，药剂员助理需要有很强的责任感、超强的记忆力、专注精神和吃苦耐劳的精神。药剂员助理呢，还需要对化学和数学知识学得快、掌握得牢。在社区工作呢，还要耐心细致、服务周到。培训机会是不是特别的多？在我们魁省呢，就是总共有两家，不是魁省啊，就是在咱们蒙特利尔这个市啊，总共有两家机构，一家是公营机构，就是美籍的 Fabus 的毛黑亚的这家机构，我还曾经去报名考过药剂员助理这个专业，也被录取了。当时考的人很多，他只录取了100来人，就是很多有一半多人被刷下去了。当时有一个跟我一起考试的一个北京的，从北京来的一个记者，就是做新闻的人，他呢就没被录取，就进入了 waiting list。后来呢，可能我没有去，他就去了，以后我们也再没有联系。这是一家机构，还有一家机构呢，就是一家私人的机构，它是 college 的，叫 College Herzen College Montreal。这个学校它也提供药剂员助理的这个就是培训工作吧。我们前面不是说过吗？虽然现在叫做药剂员助理，但是在很快这个职业就要改名，直接把它叫药剂技术员，就是是 technician 了。可能这个培训啊也直接升到这个 college 阶段了，所以私立学校啊，他呢就先走了一步，直接是 college 就开设这个课程了。好，那今天关于药剂员助理啊，我就今天先分享到这里吧。谢谢朋友们，欢迎订阅我的频道，再见，拜拜。